好漂亮呢。Hello， 大哥们，我现在正在参加上海美人鱼千斤顶荒野巨物挑战赛，拿100万大奖。今天已经来到了我们的第10天，哇塞，这个时间真的过得好快啊！1/3的时间已经过去了，在这个9号位置，我们还剩最后的5天时间，争取在这个时间内，我们再多上几条大物。我们猛猛干，早吃饭，走，跟小鱼汤一起钓鱼去。山哥，我昨天又钓了个啥呀？大鲤鱼有什么？哎呀，站起来了。大鱼。哎，这是我的第4条了啊！啊，看一下能不能换1斤大米。我现在有点忐忑，感觉放了1晚上之后好像缩水了呢。瘦了啊！归零了啊！归零了，归零了，归零了。哎，好紧张啊！哦，差一点。刚好4斤整啊！来给他一个镜头。4.38。嗯，好啊！那我从那边我再4.38拿2条，可能还有1条，我再凑个5斤，因为我想换大米，我兜里还有3两。我拿去，我现在拿去啊！好的。我们看一下那边的够不够啊？现在心里有点小紧张了。还好还有一点小鱼，看能不能压秤。好紧张啊！哦，还有鱼呢是吧？对，看一下，凑一下。好漂亮呢！来，我们来个近的大特写，显示的大一点。大家猜一下这个有没有7两？哎，好，等会儿啊，还有一条，还有一个小不丁儿，还有一我们一起条，凑一下，只要够7两，咱就万事大吉了，米饭就能吃上了。这个是那个黑鱼的。哎，真有。哇，牛了。0.8啊，净重0.8。好。啊，减掉0.4嘛。好，给他一个镜头，我们再凑一下。果然是凑够了。0.8。好，那就是再给你一个2两。我把鱼先放了。好。刚才那个8两跟这个2两凑成1斤，然后那个鲤鱼是4斤，一共5斤，是吧？就够了。2条鱼系在一块吗？行，没事。都记得你的吧？对，可以，没问题。4斤0.8。4.8。4.8。然后黑鱼老师的代签一下。对，他过2天他再回，他那边还有。行。1斤大米。刚才那个4.8，然后再加上这个2两，一共凑5斤。刚好5斤啊！对，刚好。是不是？好，我们交接仪式将，哇，1斤的大米到手。好。我刚才自己提着渔货去换的鱼，黑鱼没去。太冷了，家人们，实在遭不住了，回屋得加一件衣服了，这都有点要感冒的架势了。真的是雨天暴脸哎！哇，大哥们，又是大半天的雨，今天可能是100%的降雨量了，钓不着啊，真的钓不着啊！我现在是又饿又困又冷，先解决个啥呢？先解决这个饿的问题吧，现在已经有气无力了。走，我们上山去打野看看。看能不能找到点能吃的东西。哎，这不是前2天飞鱼跟我说这个能吃的那个映山湖吗？走，我们去摘点这个吧。
宝也得冲击一下吧。应该带个盆来了哈。天哪，这花让我嚼出了一种水果的味道，可能真是饿急眼了，太难了。嚼了半天，肚子还是感觉空空如也。哎呀妈！哎，吓死我了！咱们再去搞点别的能充饥的果子吃，看看能不能找得到。大哥们，这一片是我们前2天搭建庇护所的时候采用的竹林，我们再往上走走，看看有什么能吃的没。哇，你看，这全是这个小红果子哎。这能不能吃啊？不行，我用问一下豆包吧。紫金牛也叫矮地茶、平地木、腋下红，能不能吃？核心结论，不建议食用，更不要给孩子吃。那算了吧，无缘了。走，我们再继续找点别的吧。哇，好像只有竹子哎，什么都没有。也没有路了，只能打道回府了。天哪，我感觉我回去的路都走不动了，四肢无力。完了，无用功了。这本来还寻思能摘点好吃的，这溜了一圈回来更饿了。还是再继续钓鱼吧，看能不能绝处逢生，手到一条。哎呀，我们猛猛干，早吃饭，加油！喂，莫西莫西，咋了？饿了。饿了，饿了，去做饭呀，饿了。哦，那吃什么呀？啊？吃什么呀？吃啥？昨天不是搞了一点木耳吗？用油给它炒一炒，就做昨天那种一样的呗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出发吧。好，我过来找你。好嘞。他们都炒上菜吃了。这个咱也可以。我做了。你们不敢让我到了。不是，上面粘了一层那个米，给我粘牙。粘牙？那叫锅巴。哎呀，我这个被子真的是晾的是一波三折，你都不知道。哇哦 ，beautiful， 不错。学废了。